下一组拍摄人员马上就到了啊，准备。哎，各位这边请。好，来，待会儿咱们再拍一个。记得这边。好，需要你下车，马上就来。得，走。哎，我站哪里啊？我站这儿。我自己飘，我坐这儿，别俩站这儿。来，换一张。哎。等会儿。怎么了？咋了？嗨，我这气钱了。咱先拍一张严肃的、帅的。可以了，帅气点没拍过来。我觉得啊，应该让2个组长单独拍。1、2、3。来。1、2、3。穿上都还不自然了。哎，这张大家都不错哈。啊，什么不错，我就办整理。对，就这张吧。就这张，我就办整理。就定这张了。就这张。您这西装一穿身上啊，那就是福布斯排行榜至少前50位。行了，你这照的跟大傻子似的，你真是。真挺好的，何必妄自菲薄？就是不像郭小件啊！那衣服是你爸的吧？怎么穿着像洗浴大堂经理似的呢？拉倒吧你！我穿着多像专车司机啊！哎，不要侮辱专车司机。咋了？我提到专车司机的那个，就这张，你看，哎，这个怎么这么像那个什么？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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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！哎呀，直接是结婚照。对，特别像，好般配啊！一会儿把那张底儿给我改成红的啊！嘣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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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嘣！个十百点千万10万点，300万，我没数错吧？哎，你说这，咱们这恋爱盲盒上线不到半个月，哎，流水300万啊！这说明什么？说明1年0.5个月就能破亿了，成了！那么俗啊，就知算这么快吗道钱。我跟你说，这说明咱们的事业成功了，成功了！哎，我跟你说，就是营销做得好，它一旦成为了关键词的，它搜索量一下就上去了。上去之后，我恰恰在那个时候，我收缩了它的注册量，一天就放4000个号，爱谁谁，这就叫饥饿营销，让你们知道能玩这游戏就一个特别值得炫耀的事儿，就是这回事儿。当然，就是这个，主要是咱们董总领导有方，还有李寻策划得当。所以这后期的宣传你得跟上。你放心吧，就你们以后说什么我都听。你跟李寻就是咱公司俩大神。李寻呢？昨晚上更新补丁1宿没睡，现在在里头窝着呢。太辛苦了。你现在关灯他会醒的，他不喜欢黑着。为什么？因为监狱的灯24小时都是亮的。流水怎么样？你现在还关心这些？再这么熬下去，还要不要命了？赶紧回家睡觉去。我们开发部研究了恋爱盲盒，想做出一个差不多的，
至少得半年。就这个东西，用这么长时间吗？他们这个恋爱盲盒很奇怪，有很多我们没有见过的玩法设置，没有模板的话，实现起来很困难。我们自己做一个要多久？最快4个月吧。红宁还挺会照顾人的，你也不能总是不休息，公司又不是没有你就不转了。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高建宏已经在想办法扒恋爱盲盒的代码了。我明白了，要是在以前，你根本不会对恋爱盲盒这种游戏花这么多心血。你看中它，是因为 LP 即将上市，你要抓紧时间，竭尽全力把它推上顶峰，引诱高建宏抄袭，然后起诉他们侵权。我的东西有那么好模仿吗？我不给源代码，他们至少要花半年时间才能做出点皮毛来。怪不得之前我看恋爱盲盒的代码时，发现了很多奇怪的地方。你以前写代码很注重可读性，但这次用了很多复杂的结构，代码越独特，陷阱越多。但是就算他们落入了陷阱，难道我们真的给他们半年时间做出山寨货？所以，我会直接把源代码给他们。我查了近几年国内游戏侵权的案例，如果只是简单的类型模仿，很难胜诉。先不说我们能不能承担起律师费，国内积压的游戏版权官司已经到10年都打不完。如果真跟 LP 打成消耗战，我们会先垮掉的。放心吧。高建宏比我们更着急。这个计划还有谁知道？红宁和董思阳，现在还有你。赵腾他们呢？他们不知道。你记住，知道的人越少越好。你用什么方法让他们拿到源代码？高建宏会直接复制使用吗？这点你放心吧。他们歪门邪道走惯了，你给他们大路都不会走。高建宏一直在找成功的项目扒皮，他们之所以能撑起来，是因为游戏市场太乱，国内用户群规模大，大家刚看到这些东西，容忍度自然高。但虚的终究是虚的，人也不可能永远纯。等用户成长起来，这些没有自主研发能力的公司就走到头了。可就几个月的时间，用户怎么成长起来？LP 马上就要上市了，他们会冒这个风险吗？我会逼得他不得不抄。这种小破公司，它就一跳梁小丑，在营销能怎么样呢？啊，总流水能比得过我们公司1个月流水吗？老高，你可千万不能被李寻带着走了。我这边审核材料马上就要提交了，现在是最关键的时候，为了公司。小不忍则乱大谋啊！高总，高总，接下来你们还会有什么样的目标？成为行业第一，真的是雄心勃勃。不过像 LP 公司这样的行业巨无霸作为竞争对手，论公司实力，你认为 LP 有什么样的实力？复制粘贴吗？像这样的公司。不配做我们飞扬的竞争对手。老高，李寻他就算在做8个恋爱盲盒，对咱们也形成不了威胁。他现在就是等着让你生气呢。我最后再跟你说一次。管好你该管的，别对我指手画脚。如果你不想干，可以走，但这件事情我一定要做。
哎，逮着了！嘿呦，这帮死心眼儿的，一看就是东南亚那边祖传的 SQL 植入，一点新意都没有。不是要我说，咱放点水，让那个高建宏把那源代码拿走得了呗。都交过一次手了，以咱们的实力，就这么让他把代码带走了，他们敢直接抄吗？那我全力以赴。哎，我们这可不是随便让进的啊！你在黑什么？差点忘了，你也看得懂，你觉得呢？最近什么最火呀？这是恋爱盲盒的后台数据。你想干什么？万一有什么可以借鉴的？你想偷源代码呀？以前你们抄袭就算了，现在连源代码都敢偷啊！你这么干是犯法的，你知道吗？这群黑客在马来西亚，查不到我们头上。公司不是要上市了吗？你们还真会挑时候。哎，跟我可没关系啊！我该说的、该劝的全部都说了。你们俩好好聊吧，啊！你怎么跟方志静一样，眼睛里面只有钱吗？你用这么下三滥的办法对付李迅，就是你想要的。你想坐牢，别拖着我。那我们离婚吧。这句台词，你想说很久了吧？这才是你真正想说的，铺垫那么多干什么？想离婚直说，先算算自己的损失，别干赔本的买卖。可就要。哎，静静，这是防火墙和纸糊的似的。来个引蛇出洞，然后直捣老巢。好，就这样。你找我来这里干什么？进来说吧。随便坐。喝什么呀？不用了。那就咖啡吧。有什么话直接说吧。LP 快上市了，你们知道吧？所以呢？所以，你们是斗不过老高的。你是想劝我们放弃？不，是合作。喂。谁让你去找徐丽娜？说起来也是奇奇怪怪的。徐丽娜今天早上突然我来找她，说让我们放弃对抗，和高建宏一起开发恋爱盲盒。怎么个联合法呀？高建宏死也不会跟我们合作的，
我觉得这事儿有问题。我也觉得不太正常，但是又说不上哪儿不对。行吧，先不管他了，回公司吧，有好消息。什么好消息啊？回来就知道了。恭喜贵公司网络游戏无敌武将荣获网络行业发展政府奖，诚邀贵公司参加网络行业发展颁奖典礼。哎，这署名还是信息产业厅网络行业发展协会。那这么说还是个政府奖？政府哪有这协会啊？我听着就像那种骗你入会费的那种。那没说让交会费啊。哎，等会儿，你看，还真有这个奖。网络行业发展委员协会啊，隶属于信息产业厅网络行业发展政府奖，是19年新设立的奖项，是用于鼓舞网络技术创新。这是官网啊。大数据那东西能信吗？是真的。这个奖今年是第1届，游戏奖项一共设立3个名额，咱们是其中一个，也是唯一一款手游。可以啊。我还是觉得有点不敢相信啊。是赵国维教授推荐的？不是，我的不敢相信是这个意思。你看啊，今年呢，你俩一共一人做了1个游戏，结果呢，你那个游戏又发财了，你这游戏又拿奖，这属于名利双收啊。那是不是以后我就指着你俩，我就可以衣食无忧了？是这么想。发达了。你别飘，我让你招的人找到了吗？啊，这事儿还真给你办了，我现在给你打印。哎，你看，这个晚宴邀请的公司还挺多。咱们我心飞扬、舒星宇、明瑞游、LP、蒲公英。真挺多。咱们还去吗？去啊！不仅要去，还得风风光光的去。他们人呢？他们出发了，去参加典礼了。天哪，都1点了，你也不提醒我一下？走吧。你就穿这个去啊？这有什么问题啊？作为飞扬公司的唯一女员工，场面不撑一下？我今天一天都在更新无敌武将，而且现在回去太堵车，来不及了。啊？这是什么？什么是美？你好，你好，这边请。来，请。小心。多靠近一点啊！看这里，非常好，很卫生。没见过人呐。不是，我有点紧张。哎呀，哎呦我的眼镜呢？这不就是上流社会吗？怎么没人给我们拍照？我给你拍，你电话。我来，来合个影。来合个影。放哥，你蹲下，显我腿长。哎呦，这谁呀？我的天哪！咱们朱政委吗？我觉得不是。走吧，进去了，走。哎呀妈呀，我有点紧张呢还。哎，
这朱组长和李组长一来，我们像什么呀？保镖。好，非常好。啊，微笑。走走走。请到贵宾室休息。我紧张。你紧张个大西瓜！领导来了。好的，有请台上的各位领导和嘉宾共同合影留念。别丢人我不是说合影。好的，谢谢。有请3位领导回座。连领导入座，领导入座。领导感言。哎，你来。对，走了。好，人发展。感谢组委会给我们这个奖，这个荣誉属于我们飞扬网络的每一位员工，属于每一位创业者。我相信，这只是我们飞扬网络辉煌的开始。李徐先生，今天有没有特别想感谢的人？我想特别感谢的，确实有一位，他就是 LP 公司的总裁高建宏，高先生。曾经我在这里，互联网大会的现场，决定加入飞扬网络，是拜高先生所赐。没想到今天领奖还在这里，真有缘啊！无敌武将获奖了。今天在这里，我想问高先生一句：贵公司的七国争霸还好吗？都说抄来的东西没什么生命力。中国的互联网赚了那么多钱，但如果仔细分析内部结构，会发现其中前沿科技的含量比较低。大家都不希望10年、20年以后的中国互联网企业还像今天一样，只能靠娱乐、服务，还有卖便宜货发家。李徐先生，从去年开始就是互联网创业公司的融资寒冬，最近飞扬却逆势成为投资人争相追逐的目标，但我听说都被你拒绝了，为什么呢？他们都是来投资游戏的。飞扬不就是一家游戏公司吗？目前是，但绝不仅仅是。请问将来飞扬公司的发展方向是什么？在线医疗。我希望把癌症的存活率提高1%。我们选择走的路不容易，恐怕很多小投资方都赔不起啊。所以我们选择投资人的标准是宁缺毋滥。如果是相信你的人，始终都会相信你。我相信，我们这个行业里
有人负责提供便捷，有人提供娱乐消费，但也要有人负责改变时代。我这个游戏啊，之所以成功，是因为我手下有一帮能干的人。哎，这几位是？不认识，感觉8辈子没吃过饭啊。多喝点。你不喝点？李寻呢？没看到啊。他干嘛呢？我也不知道。哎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你们那个恋爱盲盒我玩过，不错。是吗？我们这个游戏一般的用户都是孤独宅男群体，你口味挺独特啊。你刚刚把它支开，是有话跟我说吗？是你有话要跟我说。其实老高跟方志静的合作，我是后来才知道的。老高从来不让我插手 LP 的经营。不过说实话，这些年你不在，老高确实把 LP 经营的还算是不错的。他心里一直憋着一口气，想要在你面前证明自己。但我觉得 LNP 最后还是会是你的。